停止阅读总是比继续阅读更有帮助更重要。埃卡特·托里，极静之声。我是一个终身学习者，但我寻求知识的方式已经发生巨大的变化。曾经有一段时间，读书就像一场赛跑，我相信我读得越快，我能涵盖的内容就越多。我的自尊心想让别人知道我会变得多么有学问。今天我使用了一种不同的、不那么以自我为中心的方法。我意识到，一，并非所有的书都是一样的。在一本书得到我的全部关注之前，我会对它进行资格鉴定。二，我会小口啜饮，而不是大口吞咽。读完一章、一段或一句话后，我会花点时间安静地反思。一句仁慈的话语与作者非凡光彩的词成为一体。